深，是我太傻，说不是爱别说谎，就一点喜欢，说不是恨别纠缠，别装作感叹，就当作我太浪漫，不停让自己受伤，我告诉我自己，感情就是这样。怎么一不小心太疯狂，抱一抱到好久不能长久，好不好又回想我们都别追究，算了吧，我付出再多都不足，终于得救，我不想再献丑。哟 ，OK 啊，这两组幺八八是真的是，这 OK 啊，感觉 OK 啊，我从雀巢上，然后 OK 啊，嗯，我回去了，我回去了，嗯，我们家也没条件了，没条件打了一晚上了，你还不洗澡，你放假呢？我昨天播两个小时、啊，今天不得播。我昨天我不是我从第二组被降到第三组了，工会管理还找我谈了个话。你能不能好好开直播？你能不能每天播够三个小时？你能不能不要动不动就不播？我谁找你谈的话？我找他谈话。那个叫小明的，他咋从来不敢这样跟我说话呢？是大姐啊，因为不是因为我是个垃圾。是是，你看人家那些就工会混的好的大，包括大主播也是，人每天都坚持好在开直播呢。这他人这么说，我确实没有什么可以反驳的。我也在每天都在直播呀。想什么？放我远，我已经不期待与你的见面了。不想见我吗？太深了，你一连我，我就难过，我就想起骗我的男生。我啥时候骗你了？女孩都这么骗人。我不是等我自己腰瘦成一尺七的时候才敢跟你见面吗？不然一比，我的尺我腰一尺九，你腰一尺七。不是，那你地杯我还非杯呢，是不是？多一个 cup。我能告诉你，我早都瘦成 C 杯了吗？那完犊子了，同样对呀、啊，我腰比你粗，胸还跟你一样，你说。七吗？我最近可能一尺八了，有点。哎，那我就比你粗不了多少。因为你，对呀、啊，你最近一直在健身，然后我已经停半年了。哦，一直在，必须要健身呀！不健身的时候就觉得自己屁股上缺肉，胸上缺肉，腰上肉多。我当然爱你了。来把这首歌唱完啊！才把这首歌唱完。哎，你们觉得这首歌好听吗？老虎兄喜欢这首歌吗？清风哥喜欢这首歌吗？兄弟们喜欢这首歌吗？臭馒头不见了，对，馒头哥不见了，我肯定比他大，目测就比他大两圈，挺好听的是吧？你有没有看那个谈判官？这个谈判官，这是谈判官里面的主题曲。每天梦越怕醒，越怕醒来会想起，不能忘记更清晰，与其这样不如雨淋。越好的人越怕去，越怕散去后渐去，
会痛不由己，不如未曾相遇和你。反正失去的都在意，在意的终将会失去。那段那段的道理，反复的说给自己。反正说的都会有理，有办法去说服自己，非要假装乐观，去怕孤单，又麻木自信的你。我给他发过呢，知道吗？醒来会想起，不能忘记更清晰，与其这样不如与你。越好的人越怕去，越怕相聚后散去，会痛不由己，不如未曾相遇是你。反正失去的都在意，在意的终将会失去。那段那段的道理，反复的说给自己。反正你说的都有理，有办法去说服自己，非要假装乐观，去怕孤单，又麻木自信。反正失去的都在意，在意的终将会失去。那段那段的道理，反复的说给自己。反正你说的都有理，有办法去说服自己，非要假装乐观，却怕孤单。